一开始他们就提出要把公司条例撤回啊，才谈。那改革列车已经开到这边，不可能撤回。台铁公司化草案立院开审在即，但交通部跟台铁工会依旧找不到共识，双方协商不到一小时破局告终，让工会扬言五一劳动节势必集体休假，已经超过1.2万员工响应，恐怕将冲击90%班次。约12000人同仁联署不加班声明，全台铁的司机大概有1400多名了，接近95%以上的机班都签署，我们同意跟你协商。问题是你整个法案。你要先停审嘛，变成整个双重标准，就怕劳动节民众返乡出游大受影响。交通部长王国材喊话工会三思而行，同时也规划应变措施。日前已经在统计请假人数，近期就会公布接驳细节。一个五一不加班，看起来是比如说交通部或行政院有压力，最后所伤害都是交通部跟台铁的员工了。所有人会失去更多的不信任。台铁企工表示，除了五一劳动节，后续不排除其他国定假日，同样也要以不加班方式抗议。搭火车的乘客却得被迫成为最大受灾户。镜新闻会沈黎明家参报道。